现在庆祝晚会正式开始。在鼎盛会上致辞，今天我们在这里度过一个温馨的晚上，共同庆祝香港一零四水土秀会成立27周年。不经历风雨，怎能见彩虹？27年的旅程并不平淡，我们历经艰难，走过曲折，我们坚持初心，团结奋进，度过了一个又一个的难关，同床情谊是我们团结的基础，同心同德是我们力量的源泉，深厚的情谊和明确的志向推动我们从一个辉煌走向另一个辉煌。如今回首，我们已归于时代，我们为团结校友缅怀母校的恩慈，感恩师表献出了真情，做出了许多的工作。在庆祝27年之际，我们向当年归本会的倡议付出智慧和精力的校友表示敬意和谢意。向当年做出奉献先于作故的校友表示缅怀之情。没有这些人的开阔和奉献，我们走不到今天。同学们，在欢庆27周年化诞的今天，我们无比激动，团结友爱互助是我们不断前进的法宝，值得珍惜。27年不是一个总结，而是新的起点，我们要点燃新的希望，不忘初心，发扬团结互助的精神，以更坚定的意志，更大的努力，筑起更牢固的团结，致力奋进，铸就更大的辉煌，迎接未来。祝愿同学们收获愉快的心情，健康的身体，幸福的时光，享受更美妙的人生。谢谢大家。接下来有请陈鼎盛会长及各位理事向大家祝酒，请大家共同举杯，为我们祖国更加强大、中华民族共圆强国梦、为香港继续繁荣稳定、为通协会会务蒸蒸日上、不断迈上新的台阶、为各位同学的健康长寿，干杯！再干杯！再干杯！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寿无疆。最后，我们要向这个为筹备这次联欢会付出了辛勤劳动的各位理事、各位工作人员，表示衷心的感谢。